那好，那现在我们讲了一下 MATLAB 在2010P 跟2011A 中间的一些新的功能。那么现在再进到下一个的议题，也就是说做一个 risk analysis。那在 risk analysis 方面的话，想给大家提一下，就是说实际上在很多 MATLAB 的用户里面都会用到 risk analysis。去年来台湾的时候，看到很多那个 BlackRock 的广告，叫贝莱德，对不对？对，今年来的时候看到很多那个 Manulife 的广告，红利人寿。我们上几个月才去那个 Manulife 那边去跟他们拜访过，所以他们用很多 MATLAB 做不同的东西，在做 insurance 本身的一些 VA 的 hedging allocation 的话，都用到了很多 MATLAB。在那个 asset allocation 方面，比方说Fidelity 或者是其他一些公司也用到了 ，insurance 也会用到 ，energy trading 也用到很多，做 MATLAB 来做 risk analysis、做 pricing 或者做 trading 的都有。financial services 的话 ，Deloitte 有用，Moody's、Pricewaterhouse 还有S&P 都用 MATLAB 做很多的运算。在银行方面的话 ，Citi 有用，那个 Barclays 还有 Bank of America 的 risk analysis 整个部门都是在用 MATLAB 来做那个 risk analysis。Goldman Sachs 也用。Central Bank 方面的话，美国的Federal Reserve System 也用。然后呢，英国的或者是那个 Bank of England 还有那个ECB 也用到 MATLAB 来做那个总体经济的分析。那在这个地方，从一个比较大的方面来讲的话，实际上就是说，作为一个financial engineer 在开发一些 financial model 的时候呢，当然呢，开发的时候你会跟一个 group 一起开发，然后呢，开发好了以后，你会把你所做的东西可能跟 management 相关，可能是因为根据，比方说有那种巴塞尔协定啊或者之类的一些 compliance 的东西，可能是你要给一些 trader， 比方说你可能是在一个证券商里，所以你可以需要做好一些 model 给一些 trader 用。然后呢，你可能是给一些其他的一些 group。那之外的话，你会有碰到一些 regulators， 在台湾是金管会是吗 ？OK， 那可能呢，你也需要一些 clients， 他需要得到一些信息从你那里，比方说他的 portfolio 的 performance 怎么样，或者是其他一些。你还有其他的一些 partners 也可能会需要得到一些，比方说 model 也好，比方说一些结果也好。那这个地方我们要特别讲到的是，就是说最近2-3年以来，更多的是来自于一些政府的一些监管单位，他们所要求要做到的，最近这几年大家谈论的最多的就是这个巴塞尔协定。那大家有对巴塞尔协定可以讲一讲巴塞尔协定具体是或大概是做什么的吗？台湾现在有银行说要那个遵守这个巴塞尔协定嘛，有 compliance 这样有在做这方面的事情。那巴塞尔协定的话，实际上对于我来说的话，我就看到了2个字，一个就是用中文就不是2个字了，一个就是巴塞尔，一个就是协定，5个字，巴塞尔，有谁去过巴塞尔？我也没有去过，但是我听说他们有说是瑞士可能比那个苏黎世或者是其他地方更漂亮的一个城市。那巴塞尔的话，在这个地方就从1980几年的时候通过了一个协定。那他们是有一个委员会叫做 Basel Committee on Bank Supervision， 就是说专门制定一些协定来说监管银行。那他们常常在这个地方开会，那这个地方是看起来有点像那个西洋棋里面的一个那叫什么？西洋棋里面的那个，可以直走也可以横走，车，谢谢，很像那个西洋棋里面那个车。那这个地方是 Bank of International Settlements， 所以呢，他们常常这个 committee 在这个地方开会，因为实际上他们两边的人员都有一个 overlap。然后他们这边开会就讨论出来了巴塞尔协定。那这个地方看到大概是巴塞尔2，现在大家都在做 compliance 的协定。巴塞尔3呢会以后出来2019年以前，大家要 compliant，但是到目前为止还在
只是一个初步的阶段。现在比较成熟的是巴塞尔2。那之前当然呢，有巴塞尔2的话，那就肯定有巴塞尔1了，对不对？巴塞尔1是大概是在1980年的时候大家通过的。那主要的原因呢，实际上还是因为一个就是风险的问题。那个时候是1970几年的时候，还是80几年，可能是70几年到80年初的时候，有一家银行叫做那个 Hersted 银行。那他们在那个时候呢，他们那家银行有一个 swap 的一个协定，就是说其他一些银行给他那个时候还是德国马克，还不是欧元的时候，给他德国马克，然后呢，他要在纽约给人家美金，但是呢，别人给他德国马克的时候呢，他还没有抽得出时间在美国，因为还有一个时间差，给人家美金的时候，他那个银行就倒闭了。这个事情还不错，对不对？拿了德国马克，然后不给人家美金。那他那个倒闭了以后呢，大家在讨论说，到底这个风险要怎么管？因为这个有个 counterparty 的这个 risk 的这个东西存在，所以在那个时候，而且就涉及到国与国之间的，因为你这个地方有德国的银行，德国有美国的，所以在司法上有很多很麻烦的事情，所以大家所有的那些10大工业国就聚在一起讨论一下怎么来处理这个所谓的那个 credit risk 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在那个时候就通过了巴塞尔1。通过了以后呢，在后来的大家觉得不断的需要改进，所以呢，到了2004年还是05年、06年就通过了巴塞尔2。但是通过巴塞尔2，刚好2008年的时候，刚好碰到了这个金融危机，所以那个时候大家又聚在一起讨论说，那我们还再加强一下，那么就通过了巴塞尔，再讨论巴塞尔3。那在巴塞尔2的时候呢，大家实际上就对巴塞尔1做了一个很大的补充。在巴塞尔1的时候呢，大家只做 credit risk。在巴塞尔2的时候呢，它每一个巴塞尔协定大概都是有3个这样的不同的这个叫做支柱吧。然后呢，再有 Pillar 1， 它就是讲的就是 minimum capital requirements， 就是说一个银行它需要大概有多少的 capital requirements， 这样子的话它比较保险一点，它这样子。那第二个 pillar 就是 supervisory review process， 这个是第一个 pillar 是比较低一点的，就是说要教他怎么算出来那个我需要多少准备金，要算各种各样的算法。所以你要把它算出来。那第二个呢是比较高一点层次的，也就是说，怎么从一个全局的方向来看，整个银行也好，那我要怎么来管理，怎么样设计一个 process， 这样子的话，会负责管理好。那第三个呢是这个 market discipline， 实际上就是包括就是说，你有很多所有得到的一些信息，你要分享给你，比方说你的客户需要它，你的那个其他的一些银行也需要它，或者其他的一些监管的部门需要它，所以你需要把所有的，比方你是如何计算你的 risk 的一些大致的一些资料，你要跟其他人分享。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实际上在美国或者是在欧洲的话，实际上巴塞尔2的协定的话，大家用很多的不同的方法来计算它不同的 risk。在这个地方，巴塞尔2的话就讲到了有 credit risk， 巴塞尔1就已经有了 credit risk 了，但巴塞尔2的话会在它的 credit risk 上做了一个加强，然后呢，它再把另外一个 risk 从 credit risk 里面分出来，也就是说，它把那个 operational 这个 risk 从这个 credit risk 里面分了出来。那 operational risk 是比较一个比 credit risk 相对来说会比较不一样的一个 risk， 因为它实际上涉及到，比方说前几年有一个法国的银行倒闭了，就是因为它的一个 trader 违规的这样的操作。所以呢，在那个 risk 也是 operational risk 的一部分。另外呢，他会讲到了那个 market risk。所以在 market risk 的时候呢，他会建议，他在他的那个协定里面会建议说用不同的方法来计算。在 market risk 方面的话，他会建议说大家计算出 value and risk。虽然 value and risk 这个东西大家已经用了很久了，它的那个一些局限性大家也了解，但是呢，目前为止的话，巴塞尔协定还是建议说 value and risk 还是一个大家都比较能懂的一个 risk 的一个计算方法，所以呢，他会建议说大家用 value and risk 来算。在那个 credit risk 方面的话，巴塞尔协定的话要求就是说，在算 credit risk 的时候有不同的算法。你可以说直接找 Moody's 或者是 S&P， 直接去买他们的那些所有的那些 credit risk 的那些所有的资料，然后买进来了以后呢，你再做自己加一点自己的分析就可以了。那你也可以自己不用管那些其他的那些 Moody's 或者是 S&P 的那些资料，你可以自己做一个自己的那个 rating 的这个的一个 tool， 这样子的话也可以的，你也可以这样做。但是你要做那样子的话就比较复杂一点，就比如光去买别人的那个 rating
会难一点。所以在这个地方，它都会做了很详尽的一些介绍，说你要如何计算这些不同的 credit risk。去年来台北的时候，有给大家讲一个 MATLAB 做一个 credit risk 的这样的一个 engine 的一个方法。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如果或者是上一次没有听到，或者是对这个 credit risk 有兴趣的话，可以到时候给大家找机会再分享一下。那其他的还有一些不同的 risk， 比方说 valuation 啊、liquidity 啊、legal 啊，或者是其他的一些 risk， 在巴塞尔协定的那个第二个 supervisor review 里面，这边也相应的都提到了。那现在讲的这些比较比较高那个 high level 的一些东西的话，我们现在讲一下比较 low level 的，就是说关于那个第一个那个 pillar one， 你说怎么计算那些所有的 risk。那这边刚才讲到，在算那个不同 risk 有不同的算法，这地方有算 default risk。违约的一个 risk， 还有呢，我们会讲讲，就是说，在一个怎么样来 monitor 你的 risk， 还有怎么样做那个 stress testing， 这些都是这些所有的协定或者是那些很多的那些各个国家的 regulation 所要求的所有的公司所需要做的。那第一个呢，我们讲怎么来算 risk， 当然这个地方 risk 有很多种不同的算法，也有算不同的 risk。在这个地方我们要算的是算那个 default risk， 一个公司我们怎么样知道它会，或者是它的那个债务也好，或者是它的其他的一些发行的 bond， 或者是其他东西啊，它有 default 的这个 risk。那么现在回到 MATLAB， 然后呢回到我们的 default risk 的算法里面，在这个地方要给大家分享的实际上是就是一个叫做 Merton model。这个地方Merton model 实际上是一个算是相当早的，在1970几年的时候就已经出现了一个算那个 default risk 的一个 model。Merton model 实际上就是那个，有谁知道 Merton？ 陈先生对吗？Merton 可以简单的介绍一下 Merton 是谁？他是一个数学家，然后他有得到诺贝尔奖，他是跟那个 Precious 是几乎同期提出那个 Precious model， 他有提出一个Precious model 在那个 default risk 的一面，就是这个。对，没错，陈先生你说的很对。Merton 就是他跟那个 Black-Scholes 一起一起算做的对那个 option pricing 那个 Black-Scholes 的那个option pricing 那个 formula 有很大的一个贡献。所以呢，实际上在很多时候大家所提到的都是 Black-Scholes 这个 option pricing， 但实际上是真正得到诺贝尔奖的是Scholes 跟这个 Merton， 他是那个 Black-Scholes Merton model。但是呢 ，Black 为什么没有得到奖？有谁知道？OK， 因为诺贝尔奖不颁给过世的人，所以呢 ，Black 没有得到奖。那个我们来看一下 Merton 这个 model。那 Merton 这个 model 它是怎么想的？就是说，因为一个公司就是资产跟负债，然后股东权益，对不对？然后呢，他就说我们可以用一个 option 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来看这件事情。也就是说，假设一个公司它有一些负债，它会在未来的时间 t 那个地方还要偿还。那在这个地方呢，它的 assets， 那它的 assets 如果到了时间 t 的时候，如果不能自负抵债的话，那它就 default。那在中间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的那个股东权益呢看成一个 option， 看成一个 European 的这个 call option。那它的那个 underline 呢就是它的 asset， 它的 call price 呢就是它的那个债的那个负债的那个 face value。这样子，如果它以后它的那个 underline 的这个 asset price 大于那个 price 的话，大于那个债务的话，它的那个 call option 就可以exercise 就是它的那个它的 value 就是正的。所以呢，它就通过这样一个 option pricing 的一个方式，实际上就是要解一大堆说到数学的方面的话，就是解一大堆 equation。这个地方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因为我们会先设定好它的那个所有的一些参数。这个地方我们有它的那个 market value， 就是它的那个 company 的那个 equity 股东权益。然后呢，再用它的那个 historical price 算出它的那个 volatility。然后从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可以算出来以后呢，会带入一个 equation 里面。如果大家对那个 equation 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所以算出它的 equation 了以后呢，我们就从这个地方就可以得到它的 assets， 今天的 assets 是这么多，然后呢，它的 volatility 是21%。从这几个参数上数据上面的话，我们就可以用它来推算出它的那个 default probability 是多少。所以它的那个 probability of default 通过我们计算的结果呢是12.70%。
所以就是通过这样的一个方法，通过 Merton 这样的一个 model 算出它的 default probability。那实际上在 Basel II 的那个 Pillar 1里面，它有提到说怎么样算一个公司的那个 probability of default。在算的时候呢，它实际上它建议大家好像是用一个那个 Gerald 跟那个 Turnbull 的这样的一个 model。Gerald 跟Turnbull 实际上是 Merton 的2个学生，他们在那个 Merton 跟他因为一起做研究的时候，把 Merton 这个 model 再做了一个延伸，得到了这样的一个 model。所以呢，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再去看一下其他一些资料。那在这个地方用 MATLAB 实际上来说，这个 model 很简单。所以呢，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实际上就是只要把你自己要的那个 equation 带进来就可以了。Gerald 那个Turnbull 那个 model 实际上我们也在尽量说提供一些现成的一些函式给大家选择，这样子就大家不用再去写那个 model 来算它那个 default probability。好，那第二个的话，我们讲怎么来计算一个 risk。在讲 monitor risk 之前的话，去年来讲的时候也讲了怎么算那个 value and risk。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也可以像我们泰斯的这些同仁，或者像我等一下在那个 break 的时候再交流。那第二个的话就是 monitor risk， 这个实际上是像有点像那个 scorecard 这样子，就是说，当然你在一个公司管理那么多的一些 security 的话，要怎么样可以更好的来monitor risk。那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就会用 MATLAB 实际上可以帮助大家说提供一些如果你要开发一些自己的一些，比如说 in-house 的一些工具的话，你可以完全用 MATLAB 来做得到。那现在我就打开这个 Risk Viewer， 实际上呢就是 Risk Viewer 这个工具呢，完全都是在 MATLAB 里面构建的。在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有管理说有两种不同的 security， 一种是equities， 另外一种是 bonds。然后呢，在不同的 bonds 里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们具体有哪些。所以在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在 equity 里面这边有20几个吧，大概不同的一些股票。在这里的话，比方说我们要看 Barclay 好了，你看按 Barclays 以后的话，你会看到这个地方它有讲它的instrument 是什么，它的 sector 是什么，然后它的 ID 是什么，它的 price 是什么。然后呢，如果你要看一下它的那个最近的一个走势的话 ，time series 它的 price series 的话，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 Barclay 的一个走势的一个图。然后呢，这边你可以算不同的 risk， 里面可以用historical 来算，你可以用其他的方法，比方说用那个 EVT 的 fit 或者是 delta normal 这种其他的方法来算。alpha 的 level 你可以自己设定5%、10%或者是1%来设定它的那个 confidence interval。这下面的话就是算出它的那个 value and risk。跟它的那个 credit value and risk 看得出来 ，OK，那如果按这个 equity 的话，它就把整个所有的这些我在这边所有的那些股票全部都做一个总和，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得到它的那些所有的那些 detail， 跟它的那个所有的这个 value and risk， 它的具体它的那个value 是多少？那这边是 equity， 那我们来看一下 bond。那在 bond 的话，我们来看这个Standard Chartered Bank， 最近好像在台湾也扩张得很厉害。那你看一下，就是说 Standard Chartered Bank 它的那个它发行的那个 bond， detail 呢在这个地方。如果要看它的 view 的话，这边就是它等一下会，因为这边应该是到期的时候。如果要看整个 bonds 的话 ，portfolio 的话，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看到所有的我们现在管理的这个portfolio 里面所有的那些 bond 的一些的那 cash flow。那这边的有不同的 detail。那这个地方要跟大家强调的就是说，所有你看到的这些东西都可以在 MATLAB 实现，就是说你不用到比方说 C# 或者是 Java 的环境里面，才要做出这样的一个工具。你可以完全所有的这些东西都可以在 MATLAB 实现。那您的使用者，当然如果是您开发的话，您可能不会直接使用它，可能是您的那个可以给您的那个客户使用，也可以跟比方说做一个 in-house 的一个工具使用。当你有了这个工具以后呢，你不见得需要使用不见得需要一个 MATLAB 在背后跑，
就是说，如果你想把它做成一个打包成一个工具，发布给其他的人使用，比如说公司内部自己需要使用的话，你可以把它做成一个工具以后，就是说完全把它做成一个工具发布出去。在美国的话，有很多这样的公司，就是说他会做好一个这样的一个工具，然后呢再自己把它发给公司内部使用也好，或者是卖出去给别人。大家可能使用到了很多一些 RISC 的一些工具，您可能不知道，可能下面跑的有可能就是 MATLAB。那现在我们再看最后接下来的这个就是stress testing。那在 stress testing 这部分的话，实际上就是说我们要考虑到不同的一些 scenarios， 那要考虑到不同的，就是说甚至于说要一些比较极端的一些 scenario 来检查我们的这个 capital 到底，常见的就是检查你的有没有足够的这个 capital， 在那个 Pillar 那个巴塞尔2的那个 Pillar 1里面，对 stress testing 也是要求非常严格。我们再来看一下，回到 MATLAB， 然后进入那个 stress testing。那在这个地方的话，我们要做的一个 stress testing 是什么呢？我们先把一些资料先从一个 Excel 的 spreadsheet 里面读进来。那在读 Excel spreadsheet 的时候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里面的资料是什么。那大家可以看这边有不同的一些在伦敦上市的一些公司的一些 pricing 的 information。OK， 那我们要把它全部读到 MATLAB 里面。大家有谁知道可以怎么从 Excel 里面读资料到 MATLAB？XLS Read， 没错 ，XLS Read 是一个非常常用的。还有其他人知道用其他的方法吗？那实际上在 MATLAB 里面有很多不同的方法可以读这些资料进 MATLAB。常见的有 XLS Read。如果你有安装这个 Excel Link 的话，你也可以直接用它就可以直接读进去。比方说可以按这个 Start MATLAB。那现在呢，我的 MATLAB 就跟我的 Excel 连接在一起了。如果我需要读一些资料进 MATLAB 的话，我就可以完全把它先选好，然后呢到 Send Data to MATLAB， 然后呢，比方说给它一个名字叫 Data， 然后我再回到 MATLAB 的时候，大家可以看 Data 已经在这里，所以呢，我就可以在这边开始进行下一步的一些计算或者下一步的资料分析。那同样呢，我也可以全部把所有的事情都在 Excel 里面做得到，所以我可以到这个，比方说Run MATLAB Command 这个地方，我比方说要画它的那个 histogram 好了，我可以把它 Data， 我在这边可以用任何 MATLAB 的指令，按 OK 的话 ，MATLAB 就把这个 histogram 画好了。画好了以后，如果我需要把它带入到 MATLAB 里面，然后 Excel 里面，我可以到这里来按这个 Get MATLAB Figure， 所以呢。按了以后呢 ，MATLAB 就直接会把那个 figure 直接全部放到 Excel 里面。这样子的话，就可以作为我的，比方说一个报表的一部分也好，或者是只是坐在这边一个 results 也好。所以在这边就可以，如果有这个 MATLAB Excel 的这个 link 叫做 Spreadsheet Link EX 这样的一个功能的话，可以用这样子非常简便的方法，可以把你的资料从 MATLAB 转到 Excel， 再从 Excel 转到 MATLAB。那这边还有一种方法可以来读，要把它消掉。还有另外一些其他的方法，也可以帮助大家读那些资料。有谁听过 dataset array？ OK， 那个 dataset array 也是一种读取MATLAB 资料的一种方法。那我可以给大家简单的演示一下。现在我把这边的这个一个 Excel 的一个文件打开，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不同的一些资料在这里，然后有 valuation date， 有 ticker， 有 description， 有 coupon，
maturity date， 所以这有很多不同的 bond， 有 index quality。那在这个地方的话，我可以把全部整个读进 MATLAB 里面。如果用 XLS read 来读这些资料的话，可能会碰到什么问题？问题都很强。OK， 然后呢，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用那个 data set 的方式来读的话，就会非常的简单。因为 XLS read 来 read 它的时候，会把它分成不同的几块，会数值放在一起，其他的 text 放在一起。但是你用 data set 来读的话，它会把它放在一起。所以如果我按 data set， 实际上这个指令非常简单，就是 data set， 然后它是一个 Excel 的 spreadsheet， 然后你再把它的那个 file name 给它就可以了。所以你现在看到 MATLAB 已经把它读进来了。如果我需要 access 它的话，就是 data， 比方说我要第1到第3行所有的 column， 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所有的 valuation date， 还有 ticker， 还有 description， 还有 coupon maturity date。call date， 还有所有的 index quality， 全部都已经读进 MATLAB 里面。data set 还有其他很多功能，非常好用的一些功能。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到那个 MATLAB 这个 help documentation。如果是新学 MATLAB 的话，你可能会对有一些很多东西可能会不了解，或者是说不知道怎么使用。那如果你按这个问号的话，它就会带你到这个 MATLAB 这个 documentation 这里。比方说，你可以到 MATLAB 去，然后 MATLAB 会跟你讲，会教你很多不同的一些用法。比方说，做一些数学上的一些运算，或者是做一些 data analysis， 或者是如果对 MATLAB programming 这方面有兴趣的话，可以到这里来看一下怎么样用 MATLAB 来 program。同样的，物件导向的这个 programming 也会在这里出现。MATLAB 的 graphics 非常好，然后呢，在这个地方的话，你会用教你不同的 graphics 的方法。还有呢，就是说 MATLAB 的external interface， 这也是一个，其实很多人都很少去看这个 external interfaces。实际上，这个 MATLAB 是一个非常灵活的一个 platform， 所以呢，你可以用 MATLAB 来，比方说读或者比方说呼叫 C 或者是 C++或者是 Fortran 的一些程式，你也可以直接把那个 Java 的东西带入到 MATLAB 里面来，也可以直接把 .NET 的 library 直接带进到 MATLAB 里面去。MATLAB 也 support 这个 COM interface， 然后呢，还有其他的一些 interface MATLAB 都 support。所以呢 ，MATLAB 本身是一个非常灵活的，所以很多人都使用 MATLAB 来，因为有时候公司里面有很多不同的软体，都用不同的软体，然后你要把它们整合起来会非常的困难。但是 MATLAB 实际上就像一个胶水一样，可以把很多不同的 application 都连接起来。那这边就是那个 help documentation， 然后呢，如果你想参考，比方说，如果大家对于金融或者 financial 的这方面有兴趣的话，可以到常见的会到 financial toolbox 里面去。financial toolbox 里面也有很多很好的一些，比方说很好的一些范例，到 examples， 它会告诉大家怎么样用 bond， 怎么样 price 一个 bond， 怎么样做那个estimate transition probability， 这个是用来做 CDS 的。然后呢，怎么样用来做 financial time series analysis？ 然后呢，如果到 demo 去的话，这边就会有不同的一些例子给大家做参考。这边有 portfolio optimization， 有 capital allocation， 或者是call option 的 sensitivity analysis， 或者是 credit rating 这样的一些例子可以供大家参考。那当然，我也建议大家去那个 MATLAB Central， 因为 MATLAB Central 有很多是在那个产业界的一些 MATLAB 的用户，他们会自己开发出一些 MATLAB 的 model， 然后呢在那边给大家做分享。那让我们现在回到我们刚才的那个例子里面，所以呢就是说我们现在呢要读一些，这个是 bond 的 example， 回到那个 stress testing 的那个例子。那现在呢，我们把那些所有的那些资料呢都读到 MATLAB 里面，在这个地方我们使用的是 XLS read。那现在把这些所有的资料读进来，读进来了以后呢，我们会算出它的那个 asset， 比方说它的用刚才之前的方法算出它的 return， 算出它的那个 covariance 跟它的那个 average return。在算 return 的时候呢，我们用的是一个function 叫做 tick to red， 直接把一个 price 的 series 转成一个 return series。
那现在有的话，我们再把那个 portfolio 的做一个simulation。那这个地方的话，我们还是用原来刚才用的之前用到的那个 port sum 来做那个simulation， 根据它的那个average return， 根据它的那个 covariance matrix 来做自己做出一个 simulate 一段骨架出来。OK， 有了以后的话，它是把它的那个 dimension 减少一点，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算出它的那个 value and risk。那在这个地方的 value and risk， 实际上我们是用的一个 historical 的方法来算的，所以直接就是把以前的一些历史的一些资料，然后呢把它画一个 histogram， 然后呢在1%或者是2%或者5%或者是10%的地方画一条线，所以是用最简单的一种方法来做。那这个地方 value and risk 的话，算出来以后呢，我们想做一个 stress testing。那这个地方 stress testing 怎么做呢？这个地方我们做一个很简单的，也就是说，假设说我们的那个 standard deviation 可能是不对，可能是我们想把它加大一点，或者是减小一点。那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会做一个不同的 scenario。那这个地方你可以限定说你的 standard 那个 risk 的 level 是10%或者是20%或者是30%或者是40%。根据不同的方法，你可以来这边设定不同的参数，或者是你想用一下当年2008年那个 financial crisis 的时候的一个 scenario， 你也可以把那个 scenario 的参数设定好以后带入到这里来。然后呢，有了它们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比方说在这个地方设定说，我们想把那个 standard deviation 加上多乘以25%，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会用一个新的 standard deviation。有了它以后呢，我们会用它来重新算出它的那个新的一个 covariance 的这个 matrix。然后呢，再用 port sum， 就是刚才那个 simulation 的这个 function port sum 来把所有的骨架都算出来。算出来了以后呢，我们再重新做刚才做的一件事情，就是画出它的那个 histogram， 然后呢再把它的那个value and risk 算出来。所以这边就是一个新的一个，这是一个新的 scenario 下面，也就是说，当它的那个 risk 已经增加了25%以后所得到的一个结果。只要我们再看一下之前的那个结果跟新的那个结果相比，那这个是之前的 value and risk， 那这个是后面算出来的那个 value and risk 的数值。然后呢，最后呢，我们想算呢，就是说做一个所谓的这个 parameter sweep， 也就是说尝试不同的一些 scenario。实际上这边就是很简单，就是写一个那个 for loop， 然后呢，在这边把所有的你想要 test 的这些例子、这些 scenario 全部都跑一次。那这个地方实际上很多在做这种 stress testing， 或者是他们常常会碰到问题，就是计算的速度不够快，因为你实际上看你的那个 model 它的复杂的程度，还有看你要 test 不同的 scenario， 看你要10万个不同的 scenario， 或者是100万个不同的 scenario， 在这个地方的话，在速度上的要求就很高。MATLAB 在这边的话提供的就是有 parallel computing 这样的一个工具箱给大家选择。就是用 parallel computing 的方式，如果你有多台电脑，也可以在多台电脑一起跑，这样的话会跑得更快。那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看，就是说，用不同的 standard deviation， 得到的不同的这个value and risk 的数值。大家对于刚才讲的这个提到的几个 risk modeling 这边讲的都是比较简单的一些，比方说怎么计算 risk， 怎么 monitor risk， 或者是怎么用 stress testing 的方法来做不同的那个 risk 的 stress testing。大家有什么疑问，或者是说工作上有在做 testing， 在做 risk analysis 方面有什么特别的一些情况，可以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吗？有没有 risk budgeting？risk budgeting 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大家比较热门的一个东西。目前为止 ，MATLAB 不提供那个 risk budgeting 这样的一个现有的一个函数。我们的 client 我本身没有接触过有 client 要做那个 risk budgeting， 但是呢，我有在我们的那个内部他们的那个开发
那个工程师他们的那个会上还有跟那个 marketing 的会上他们有提到说有客户有这样的要求 risk 那个 budget 这方面的要求。那应该说我们已经把那个要求放到日程上了，就是说什么时候可以真正放到产品里面推出啊，可能会需要一段时间。不过我们已经有注意到，谢谢。那么现在来回顾一下，就是刚才1个半小时之内谈到的一些东西，就是说关于 risk analysis， 关于 MATLAB 的一些新的一些功能，大家有什么，或者是现有的 MATLAB 的一些问题，大家有什么疑问吗？或者说对 MATLAB 在其他领域中的一些应用，或者是不管是 asset management 也好，不管是 insurance 也好，不管是其他的一些风控方面也好。大家有什么其他的一些问题吗？我提一下，就是你们的经验，就是说，因为你刚才讲的是很简单的例子，那真的一个保险公司或是有金控公司，那里面资产有200，那这个办法做下来大概多少钱？如果不用平行运算，只用平行运算的话，就是大概一个例子，不用讲例子。您的问题是说，真正一个公司它真正的话，算下来需要花多少时间？对，我这个概念，不用平行运算以及不用刚才提到平行运算，大概时间上比例。大概我有接触一些保险公司，他们有在做这样的计算，但是具体花了多少时间，我当时没有那个特别有意记下来。不过你想要知道说大概的一个平行运算跟不是平行运算的一个差别，对不对？那我可以去等一下留下联络方式，到时候我再把那个你要的资料给你补上。这边就比较安静，是都应该没有问题吗？因为我可能需要一些奖品，是不是？那如果大家没有问题的话，那我们现在那个 take a break， 然后呢，等一下回来我们再讲那个演算法交易跟那个总体经济分析的一些应用。谢谢大家。